在澳洲干电焊，有人接活接到手软，有人却总被拒之门外，差别可能就藏在一个证书里，你知道吗？澳洲电焊行业的缺口大到离谱，但为啥还是有人找不到好工作？真相可能和你有没有这张证有关。And Certificate 3 in Engineering and Fabrication Trade， 这证书到底藏着什么魔力？没有它，你可能连正规大厂的面试都摸不着边，有了它，高端项目、核心岗位主动找上门，难道就因为一张纸？更绝的是，有经验的老焊工居然能走捷径，不用从头学，凭经验认证4周就能拿下这证，这波操作是不是瞬间拉开差距？拿到证后变化有多惊人？薪资悄悄涨了一大截，移民打分突然多了筹码，这些可不是瞎吹，都是实打实的好处。行业里那些潜规则，没证的只能干杂活，这差距，你品，你细品。